各位同修，大家好。好，像刚才要讲的时候，昨天也是一样，军用飞机一般来讲，大部分都是战斗机啊，就在飞翔。全世界每年都要用很多的钱在制造战斗机，还有各种武器、飞弹啊。那这些呢，是用来做什么？所谓的国防。但事实上，它的目的是要对于敌人要给予反击啊，或是有些是要具侵略性的。事实上，这就是因为人类处在二元对立的世界，才会演变出所谓的军队武器。那这些军队武器呢，当严重冲突的时候，就是会互相的伤害。哦，我们不是说谁对谁错，而是说人类因为对生命实相没有正确的理解，在二元对立的思想理念情况之下，运作出很多的敌人，有敌人的观念，包括要侵略别人，就会形成各种冲突对立。如果是在高等的心灵，人类如果心灵品质能够提升上来，了解生命实相，来到高等的心灵，那是没有所谓的战争，真的没有那些战争啊！要知道，战争是在杀害自己的同胞啊！不管你杀的是哪一个国家哦，战争是在杀害自己的同胞。更进一步讲，战争是在杀害自己的家人。比如说，美国发动波斯湾战争，啊，不管你是打伊拉克，或是打哪一个国家，要知道，那都是美国人的家人，那都是美国人的同胞。只是你有没有了解到实相而已。不了解实相的话，以为他们就是坏蛋、坏人。当人类心灵品质能够提升上来，你会看到，真的，我们所伤害的人，都是我们的家人。从小范围也是如此，大范围也是如此。从我们每个人个人而言，我们去伤害任何人，要知道，他都是我们的家人。如果要讲到更深层来讲，更深、更高深的，我们在伤害别人，就是在伤害我们自己。我们在伤害别人，
就是在伤害我们自己。因为你认为是别人，事实上那是我们生命体的一部分。我讲的是实相哦，这个只是众生认知的问题而已。一般人认知的很肤浅，看得很片面，没有了解到生命实相，所以才会有这些身见我见，才会有这些人我相，才会有那些对立。当你真正看到生命实相的时候，这个不是宗教信仰，也不是催眠呐，不是教条主义啊，都不是，而是生命的实相。我们都是生命共同体，所以那些世界级的高等智慧的人，古今中外那些世界级高等智慧的人，他们都会看到生命共同体。所以为什么他们会反对战争？就是因为看到你战争，要知道你杀害的是自己的人啊。就好像你处在无名情况之下，你用右手去打你的左手啊，你用很尖锐的武器把那个敌人消灭掉，就像你拿着很尖锐的武器把你的左手砍掉啊。因为众生不了解生命实相，所以就会产生很多错误的观念之见。如果这个世界透过心灵的成长，大家进化成长上来，有正知正见，了解我们本来就是生命共同体，那这时候呢，就会真的会以爱己之心去爱护每一个人。人类如果能够有正知正见，开启高等智慧，就会来到真的没有敌人，没有战争，这个世界会真正的很和谐。所以这就是为什么需要心灵净化，需要开启高等智慧。如果没有的话，会在二元对立的世界没完没了的以牙还牙，互相伤害。好，刚才是因为这些军机的声音，然后有所感触而如果人类能够省掉这方面的费用的话，你看呢，真的人类可以过得非常好的生活。全世界，大家都可以过得很安定、很和谐，物质不欠缺的非常好的生活。好，现在来跟大家分享为什么要以大自然为师。前几天有跟大家讲，我们这一期的禅修尽量来协助大家以大自然为师那今天要先讲为什么要以大自然为师。如果你不了解为什么的话，那你一样不会很重视觉得别人不是这样讲很少人这样讲觉得这个好像没有什么特殊。好，我现在先分两大类。一般人、世俗的人在学习的过程中一般人包括我们每个人从小到大学习的过程，我们就是跟像一般的学校的老师学习然后从教科书来获得很多的知识，或是自己不断的补充学习各方面的涉猎各方面的知识，让我们不断的增长见闻
啊。所以一般世俗的人，就是以老师为学习的对象，以教科书还有各种书籍为学习的对象。好，这是老子所讲的为学日益的过程啊，为学日益的过程。那有些呢，就像科学界的他们就不断的以某种主义、某种科学的理论啊，那有些他们不断的提出各种思想定理、定律、理论。那很多人呢，跟这些科学界的大师来学习啊，有的是跟科学界，有的是跟思想家、哲学家来学习各种科学、各种学术。好，这方面呢都不超出人跟书本啊，人跟资料这两方面。在宗教界、修行界、修行方面的人呢，第一个就是亲近与自己相应的宗派或是宗教，成为宗派的信徒、宗教的信徒，找个精神皈依寄托啊。各种宗教展现出来的是这样。再来，有的他是跟善知识学习，去向他所觉得有缘相应的法师、大师、佛法王，什么所谓的大成就者，或是各类的善知识，来跟他们亲近学习。这个就是以依人为主，依人为主。好，我没有说这些好坏对错哦，而是说一般现在要客观的描述一般人学习成长的过程。那有的呢，他就以紧紧抱住某部经典，奉为他生命的最高准则、最高位置，所以这就又是以经典为他的善知识。那有的他就以某种法门，他觉得我这个法门是最好，我这个宗派才是最好，我这个宗教才是最好，这就是所谓的法执对法的执取法执。好，一般人通常都要经历过这些过程空海以前也经历过这些过程，从青少年就开始寻寻觅觅，历经将近30年将近30年。那刚才所讲的这方面呢，世间的学习跟出世间法，还有宗教方面的学习，寻找安心之道，这个也都下过很多功夫。所以不管是信仰型的宗教我也接触过学术型的佛教宗教我也接触过，实修型的宗教也接触过，但是就是还是很难找到真正的安心之道，很难来到了悟真理实相，真的安心。我还可以跟大家透露我在整个学习修行成长的过程世间法方面
我本身就是很好学，很好学，所以各种宗教、各种宗派的，我都会去探讨、去研习。到后来也进入佛学院里面去深造，但是还是一样没有找到真正的安心之道。那我后来的10年之间，我亲近所谓的阿罗汉，因为当我文思修酝酿很多基础之后，后来来到以原始佛法为主那时候已经超越跳脱出大乘佛教的这个范围然后在原始佛法、南传佛法这方面下功夫。那在那10年之间，因为我觉得你一个人正出国、2国这些都还不够看什么菩萨什么那些都不够看，我就是要跟那个所谓的解脱者阿罗汉来跟他看齐学习。因为当我对各种经典下过很多功夫之后，我认为在这世间，如果我能够找到阿罗汉的话，我就是要跟他看齐，要跟他学习所以不断的在寻寻觅觅，前后亲近过五位阿罗汉，有2位是别人认为他们是阿罗汉的，别人推荐的，然后去跟他们学习。那另外有3位是自称他是阿罗汉的，我一样，一方面当然要亲近之前，我会先看他们的资料，觉得讲的还蛮不错，就去学习。所以要知道，以前我就是要找阿罗汉学习呀，认为在这个地球上修行证悟智慧最高的人，我才要跟他看齐学习呀。当然前面也都已经酝酿很多基础，只是后面就是要找那些真正的修行者、真正的解脱者、真正的所谓的智慧者来协助我这些把戏玩得很多但是到后来还是一样，没办法让我真正深层的理解破除。法门方面我一样很认真去修去学，但是又怎么样？亲近那些所谓的阿罗汉又怎么样？我还是内心的不安还是存在，内心的疑结还是存在，生命的归依处还是不知道有一位自称为阿罗汉的，他后来又认为他是活佛要我们100%的信任他，要100%的追随他，依止他。好啊，我也去做过啊，我去真的好，我们就全然的信任你，生命就依止你。但是很认真的修，包括试炼处这种试炼处的深受心法，这些修法都很认真去修啊。修到后来几乎快没命了，修到快没命，剩下半条命。我讲的是真的哦。那生命已经出现了很大的危机了，甚至死亡就好像看到死神在前面打招呼了。真的修到剩下半条命，身体已经出现了严重的危机，那死神已经在前面打招呼了，可以看到死神了
人家说那个什么要自知识字啊，我已经修到自知识字，识神经出来了。但是我问我自己，你这样，如果半年后，顶多1年后，有可能半年后死掉的话，你甘心吗？你安心吗？这个就是要问我自己呀。你学了这么多，学了这么久，亲近这么多的善知识，那如果半年后死掉的话，你甘心吗？我问我自己，我不甘心。你安心吗？我问我的内心，我不安心。所以我不甘心一生这样学遍各种方法，亲近这么多的善知识，但是还是一样找不到真正的安心之道。各种法门，念佛也念，持咒也持，然后思念处也修。你讲出来的什么法门，我几乎很多都去玩过，但是还是一样啊，内心还是不安。你说要追随善知识，要好好的依止善知识，我也去做啊，但是我生命快没了，这个善知识它能够帮助我什么？一个人当你面对生死关头的时候，你会浮现出很多很深的问题。比如说，假这个人他自认为是阿罗汉或是佛，我这样好好的跟他学，但是我快没命了。那这个佛，这个阿罗汉，他能够对我什么帮助？他能够让我成为我生命的究竟归处吗？我生命死了之后，然后依附在他的身上吗？没办法。这个所谓的阿罗汉，这个佛，他又能够帮助我什么？我内心的苦，内心的不安，生命的究竟归处，要回归哪里？难道我还，比如说，如果我死掉之后，那我的灵魂还紧紧的追随在他后边，要让他一条线给我拉着，然后这样紧紧的依附着，这是安心之道吗？后来我体会，都没办法让你真正的安心。所以18般武艺也完了，各种善知识还不是普通级的，我都要找那个最高级的。你敢自称阿罗汉，我看一看之后，觉得有几把刷子，好，就跟你学习。但是真的到后来，自己的生命出现了危机，然后问自己：我如果这样半年后，或是顶多1年后死掉的话，我真的不甘心，也不安心。生命要归何处？不知道。学了这么多法，研读过那么多的经典，有用吗？面对生死关头，没用。亲近这么多的善知识，当我如果要死亡的话，这些善知识能够帮助什么？顶多在旁边帮你念个佛号啦，帮你这样讲一些话啦。他会陪伴你死吗？不会的。再亲密的家人，又能够怎么样？再恩爱的夫妻，又能够怎么样？当你要面对死亡的时候，谁也帮不了忙。法门
那么的抽象，那么的空洞，能够让我的生命皈依吗？北传说哦，以戒为师；南传的说以法为师。啊，法讲的是什么？试炼处的法。啊，我用试炼处的法认真去修，修到后来，试炼处这个法怎么让我依止？怎么让我皈依？我生命如果要在这个地球消失，我生命的究竟归处，你怎么皈依依止试炼处？哪一位阿罗汉，哪一位佛佛能够让我生命成为究竟的皈依？找不到。讲到这里，这样大家可以了解吗？可以吗？这个是很深的问题。一个人的修行，如果你没有来到碰触到生死大事，我可以说，你的修行用功，往往都是在浅层、表面、表层。如果你真正深入到生死大事、生命的这个生死大事来修，那才会真的修真的。如果你不是为了悟生死大事，不是为解决生死大事来修的话，往往，我们用世间法，在不断的累积各方面的知识知见，累积各种法门、各种能量，然后让自己好像具备越多的刷子，具备好几把刷子，那可以赢别人。如果你真正碰触生死大事，你才会真的要去找寻最深的问题，化解最深的问题。我生命的究竟归处在哪里？生从哪里来？死往何处去？生命的究竟归依处在哪里？这是所有人类、所有宗派、所有宗教最深层的问题。你84000法门，你学各种法门，有没有帮助你解开这个谜题？有没有帮助你找到生命的究竟归依处？如果没有，那就是我们还在各种方便法上面绕，我们还在培养善根、福德、因缘。我们在座的，包括网络上的学员，包括全世界的同修都好，真的，我们要静下来问我们自己：我修行的深浅度到底我用什么程度在修？我真的有去碰触那个生命最深层的问题吗？解脱道要协助大家，要回馈大家的是要解决所有众生最深层的那个生死大事的问题呀。如果你真的下很多功夫在找寻安心之道，找寻开启智慧之道，找寻生命的究竟归处，了悟生死大事，如果你真的扣住这些在找寻的话，你对解脱道所讲的，你就会很震撼。如果你不是，你只是想我只是想要找个信仰啊，有个信仰那这样我心比较安，这样就好啊。我没有什么了悟生死大事，那个跟我无关。
哦，如果你只是要找个信仰，那你对解脱道听听，你会觉得啊，这个没有什么特殊啊。如果你只是想找个我找个法门，找个大师，找个偶像，可以让我追随。你只是在找偶像、找大师来追随学习。那这样，你学解脱道一段期间之后，你会觉得，哎呀，解脱道里面怎么没有在搞偶像崇拜？我很失望。好，人家某某宗派、某某人某某派里面，他们都强调那个大师都很厉害。好，我要去赶快去学，然后我可以找到我心目中的偶像、心目中的大明星。这就是一般人学习的过程经历。当然，很多方面也是需要大家去学过、去玩过，你才会对我所讲的那个真正里面深层的深意你才会真的体会到，才会真的震撼。好。那刚才跟大家讲，就是我以前学习的过程学过这么多，看过这么多，也跟过这么多的善知识，但是内心就是还是苦，还是不安那面对生死问题的时候，觉得我就是不甘心，也不安心，因为我没有找到，我没有了悟真理实相，我没有真正的安心自在，我内心深层里面我很清楚直到后来超越一切人世间的大师，法界大师现前。法界大师现前，跟我叙述无上甚深微妙法，宇宙的真理实相，帮我解开生死之谜，帮我指引生命的究竟归依。这时候才真的，你才会找到什么叫做生命的究竟归依，你才会真正了解佛陀所讲的深意，跟老子所讲的深意。所以以前在求证的过程在学习跟求证的过程，我曾经去，因为在迷茫的时候，那时候我会想，奇怪，佛陀要我们什么经典说要以戒为师，以法为师，但是我以这些为师，我还是一样不能安心自在啊。好，那我会静下来去问佛陀，那你当初你讲经，你是拿着什么经典在讲？佛陀，你开悟，帮助你开悟的大师是谁？我要跟佛陀看齐学习呀。好，那但是我要了解，你佛陀，你大彻大悟，帮助你大彻大悟的大师是谁？我要跟你的老师学习。因为佛陀你讲的这些法，我跟你学了这么长的时间，我还是没有安心自在。我现在要直接跟你的老师来学习。那佛陀，你所看的经典是什么经典？阿含经，我知道你不是看阿含经，因为你在世讲经说法的时候，根本没有所谓的阿含经啊。
什么妙法莲华经、金刚经，什么各种经典，那是你讲出来之后后人记录的啊。所以你最初一定不是拿着这些经典在讲。好，那你在开悟之前，你看的是什么经典？我要去看你帮助你开悟的那个经典，我要去找到帮助你解脱自在的那个大师。再来，老子，我跟老子看齐学习呀。老子，你有这么高的智慧，那你的老师是谁？真正帮助你老子开大彻大悟、开启高等智慧的大师是谁？我要找到他，然后跟他看齐学习。老子，你讲出这么深的智慧，那你是依据什么经在讲？你是用什么法门在修？所以你看到我一段期间，后来因为修到后来就是很苦闷呐。你们跟我讲了这些方法，我去修了；佛陀，你跟我讲这些方法，我去修了，我还是不安呐。还是没有了悟真理实相啊，所以我觉得那这些还不够啊！我要跟你的老师学习，你到底看什么而开悟？我要看这些，而不是透过你讲，因为透过你讲的那已经又是第二手了嘛，对不对？再来包括孔子，人家称为你是至圣先师。好，那你的智慧从哪里来？你是受什么启示，然后才有这么高的智慧？你阅读的是什么书？所以到后来就是我要直解根源，我要直探那个本源。你们这些世界级的大智慧者，你们到底以什么为老师？你们的老师是谁？你们所看的经典是什么？我要去看这些，因为别人一样跟我讲说这个杂安经这个还不够究竟，那个巴利文的藏经才又比较高比较好。但是后来我发现，这些都已经是第二手、第三手的资料了。我现在还不是说要直接跟佛学习，不是要直接，一般是跟佛陀所讲出来的那些经典来学嘛，或是有的人自认为是佛，那跟那些佛学习嘛。我觉得这些我都玩过了，但我还是不安心。我现在要跟，好，你认为你是佛，那谁帮助你成为佛？我要找那个，你认为你是状元学生，好，我现在要去找谁调教你，帮你，让你成为状元。所以后来我就是这样，要去跟那个最深最高的来学习，包括耶稣也是一样啊，耶稣帮助你开启智慧，帮助你成为世界伟人的那个大师是谁？你说上帝，好，上帝在哪里？我要去找上帝。上帝是什么？你要告诉我，我要找到真正的上帝。找上帝，年轻的时候20岁出头，那就已经在找寻了。但是在教堂里面，那些牧师神父跟我们讲的上帝，不能够让我信服，因为你们讲的那些上帝，我觉得他的心胸度量没有比我大到哪里呀。
所以我要找的是真正的上帝，真正生命的源头。好，跟你们分享这些，让你们了解我以前在学习的过程是怎么样在学习，怎么样在探讨，在求真求证，闻思修正都下功夫。我绝对不马虎，不欺骗自己，不欺骗别人，不是要做给别人看，更不是要学一学之后我可以来教别人，做别人的老师，我都不是要这些。因为世间的名利我早就放下，我要的是了悟宇宙真理，了悟生命实相，了悟生命的究竟归一处。我要的是能够真正安心自在。所以为了找寻安心之路，我下过的功夫是很多也很深。所以当学遍无益18般，内心还是苦不安。亲近过很多的善知识，还是没有找到生命究竟归一处。到后来，真的就是法界大师。当我从法界大师这样的启示之后，去了解整个宇宙的真理、生命实相之后，再回来看佛陀所讲的，发现真的佛陀有讲到很深的地方，可是这个最深的地方却都是被一般人所忽略，不然就是看不懂，然后就只是在一些方法技巧上面，在一些法门方法技巧，在一些威仪上面，而真正那个核心却是被忽略。然后再看看老子《道德经》，发现太伟大了。《道德经》所讲的，竟然是用这么精简又精准的语言文字来叙述宇宙的真理、生命的究竟归处，也叙述生命的实相。而老子他的老师，我也找到了，也跟他在学习。佛陀的真正佛陀的老师，我也找到了，也跟他们在学习。而这方面呢，空海也是很希望能够毫无保留、毫无藏私的来回馈给大家，希望大家能够真的跟宇宙最伟大的大师来学习，来跟法界最高的智慧来学习。你能够这样的话，你真的，你可以很快看到活生生的法，了解生命实相，了解生命的究竟归一处。想不想听？你们没有遵守禁语。
真的很希望大家能够读懂这一部最深的经典《大地风云经》，大自然的启示。地球上不管你讲哪部经典多么的重要，多么的重要，比如说基督教、天主教的人认为圣经最重要，但是要知道，圣经就是那些他们所谓的先知，他们阅读这一部《大地风云经》之后，然后把他们所体会、所理解的，用人类比较容易了解的语言讲出来。所以那已经是第二手、第三手资料。那空海是要协助大家去阅读那些先知他们所阅读的《无字天书》《大地风云经》。所有的佛经，那是佛陀阅读《大地风云经》、阅读《无字天书》之后，然后把他所领会的宇宙真理叙述出来，后人再记录。那你从这些经典，因为它已经是第二手、第三手，甚至好几手后面的，你阅读这些，你会有很多的疑惑，甚至很多的冲突矛盾。而如果你阅读佛陀他们所读的第一手经典《大地风云经》，就没有任何的冲突，没有任何的矛盾。他们所读的第一手资料就是法界大自然，佛陀所亲近所学的所有的燃灯佛，那就是法界大师。耶稣的老师也是法界大师，老子的老师也是法界大师。所以我讲的是那个最高的智慧大师，而这方面呢，这个不是一般的经典的这一种记录层次。经典你再怎么精准，它会有出入，会有偏差，会有落差。但是《大地风云经》不会有错。所以空海是希望有因缘的话，协助大家直接来读这一部《大地风云经》，直接来跟最伟大的大师法界大师来学习。你们的目标不是在空海身上，所以为什么10几年来空海不会在那里要搞偶像崇拜，要收很多的信徒，然后希望你们紧紧追随我？因为你们的目标不是在我身上，我只是个助缘，我只是个助手，帮助而已。所以希望大家好好的用功。那有因缘就协助大家真的去阅读这个最深的经典，去读懂无字天书，去找到生命的究竟归处，安心自在。而这是所有古今中外那些大智慧者他们共同的老师，共同阅读的经典。无字天书《
大地风云经》。好，希望大家好好的让自己先静下来，定下来，静下来。你一定要静下来，定下来，把很多过去的观念之见放下来，放下来。啊，先让自己成为一个清净的瓶子法器。那这时候呢，你的身心越宁静越清净，你的心量越打开越开，那你就可以装进这个宇宙无界限的真理。如果你真的读懂你真的读懂，那你就会很多的好处不用说了。所以希望大家好好的体会为什么空海不搞偶像崇拜？为什么我不会想要去抓信徒？为什么我不会想要去立什么宗派啦、宗教体系、宗教事业？因为那些是属于世间法，这些可有可无，随缘。那真正的究竟法，真正法的核心，那是协助每个人做你生命的主人，再来找到生命的究竟归一处，了悟真理实相，又找到生命的究竟归一处，这才是最重要。所以要回馈给大家的是，你用所有的财产也换不到的那个最珍贵的法宝。希望大家好好的珍惜。OK， 好，我们一起静坐，大家继续用功，好好的宁静沉淀。